这都是刚才才装的吗？这都才装的呀。刹车不灵装的呗？对，那哥那。我给你撬过来，管。好。咋着了？刹车有点松。刹车不灵是呗？嗯。好，哪一个？这个。后边的。这个，你试试。好。是的。后边的没刹车。那这肯定刹不住，这不没有了都。好，来试一下，我看。OK。我直接刹车上，我刹车上了。咦，这前面也没有。前面也没有。没刹车可不安全。刚刹不住。OK， 这关了。啊。这壳子两个不要了。这都刚才才装的吗？这都才装的呀。刹车不灵装的呗？对，那哥那。我给你撬过来，管。好。说了有个味儿哈。OK， 这就行了。多少钱？啊，这个你不要钱。哟，谢谢你。啊，没事，上这挑闸不换，搁咱这不添零件不要钱。谢谢叔叔。谢谢叔叔。搁这，往这来。咋着来是？这一走这光香呀。一走搁那个光香。这是有啥香呀？好，我给你看看。啥讲的吧？你哪讲的？主城。主城。你换了吗？这个主城有点宽了，得换。换一个。好。这俩主城磨的干的矿的，磨不动还。OK， 好，哪个来断了？哦，拉杆儿，是的，拉杆儿断了。啊？好，20块钱。够，这是大主城。这是6302的，20块钱。好，留钱了哈。好，慢点哈。看着你眼睛说我愿意，这颗心交给你，希望你好好珍惜爱过的日子。下辈子我想做个如此伟大的孩子，有人去让有人依靠，不能口海的心事，好了。儿子，你给我发个钱，我过来回去。这个6.1的给你免费了，给你不要钱了。谢谢。给小孩买个糖吃吧。好。咋着了？这没显示了，你看。好。你这换一个。来，下来我看看吧。你看看。好。是的，这个仪表坏了。这个灯也坏了，这个灯也不明了。灯也不明了。咋也不响。你这毛病大呀。大。喇叭也不响，大灯也不明，表也坏了。那一样一样来。好了，齐了，仪表就齐了。好。这个大灯你是要个便宜点的呀，是要好点的呀？便宜点的大灯20块钱一个，好一点的40块钱一个，正好错一半。要40的。要的明得很嘞。好，这是20块钱一个的，这是便宜的啊。40的。对，这个是40块钱一个的，这都不一样哈，这样的好。
好，哎，明了，你试一下喇叭哈。是的，喇叭也坏了啊。啊，那给你换了哈。这换个喇叭多少钱？ 15块钱。仪表、喇叭、大灯，好了，都齐了哈，大家。好。 40、20加60， 60加15，75，75块钱，都给我70块钱吧啊！好好。